每个爱情故事的开始都灿烂如花，无奈天有不测风云，当意外来临，是选择甩掉包袱，还是不离不弃携手前行？如果你真的不能找的话，我就做你一辈子的双脚吧。这对夫妻面对人生的大坎儿，会作何选择？敬请收看《道德观察》，背你一起走。弹古筝的女子叫李国莲，弹古筝啊是最近这两年她才学会的。你看，对普通人来说，你学个古筝不算难，你有时间就行。李国莲可不行，因为她的每一步都需要丈夫萧军的帮助。古筝是我后来才开始学的，我在昆明找了一个老师，前两年就是每个周末他都送我上去上那个古筝课。萧军和李国莲的家在云南省昆明市晋宁区，晋宁距离昆明市区大概有50公里的路程。学古筝的那两年，每个周末萧军都会开车送李国莲到昆明去学习。一般家庭里边的老公可能做不到像他这样，每个周末本来上一周的课就很累了，就需要周末就放松了，就需要休息一下，但是他还每个周末都陪我上去上那个古筝课。每个爱情故事的开始都是灿烂如花。那年晋宁区的小学教师萧军遇见了他生命中最重要的人，同在一个学校教音乐的老师李国莲。青春靓丽又多才多艺的李国莲走进了萧军的心里，而善良踏实、对人真诚的萧军也成了李国莲的意中人。我就给他一些帮助，然后呢，慢慢两个相处呢，就有了感情。后来慢慢的，也说不清楚是哪一天的那个，然后慢慢就觉得就挺依赖他，然后慢慢就确定下来关系。1998年12月31号，相爱的两人走进了婚姻的殿堂。婚后的生活清贫也简单，但却充满了甜蜜和幸福。很幸福，虽然我们在学校里边的那个房子很小，也就是30平不到一点的，但是我觉得我们两个还是把它布置得很温暖、很温馨的那个。我觉得我们的生活还是很幸福的。无奈天有不测风云，人有旦夕祸福。2000年9月，结婚不到两年的李国莲经常出现后背疼。脊背呢老是疼，下边去医院到处查也查不出来，于是我们就到昆明医院。那个医生就是说脊髓病变，然后有一个就是在脊柱里边长了一个肉芽，芽坡着那个脊髓，然后要把那个肉芽起掉以后呢，让脊髓恢复到原来的那个位置上。李国莲住进了医院，但手术并没有想象的那么顺利，演变成了一场医疗事故。手术后的李国莲腰部以下没有了知觉，再次手术后还是被医生宣布为截瘫，未来最好的结果便是与轮椅为伴。就是基本上就只能躺在床上吃饭啦、洗澡，这些都是在床上的。手术坐下来，你就是反正是自己不能动了，而且大小便呢是失禁了。看见我们没得时候呢，原来就连不住的躺，背了一只口，当了一只口，反正是原来都口干了。面对突如其来的灾难，李国莲能歌善舞啊，你说他怎么能接受轮椅上的生活？正当年的萧军，他又怎么能接受无法再站立的妻子呢？
那会儿两个人才结婚刚刚两年。你说，萧军是选择离婚甩掉包袱，还是在妻子最需要他的时候不离不弃？人生的一个大坎儿摆在了两个人的面前。古人说的这个执子之手，与子偕老，我觉得这个说的比较好，我比较赞成这个，所以我想用自己的诺言来践行这些好的东西。身为丈夫的萧军没有抛弃，没有放弃，尽管医生告诉他截瘫不可治愈，但他还是要帮助妻子重新开始，重新站起来。他辞掉了在学校担任的一些职务，一心只当好老师，照顾好妻子。做手术失败之后呢，就没人照顾了嘛，不能兼顾。2004年的时候呢，我就辞去了重庆小学校长，一直来照顾妻子。在萧军和李国莲之间，爱情最坚韧的纽带不是孩子，不是金钱，而是无论身体上如何残疾，精神上如何痛苦，妻子李国莲始终能感受到丈夫萧军要坚持走下去的决心和那份对自己忠贞不渝的爱。那就是没关系，反正将来什么样我们都在一起好好生活，就是即使你站不起来了，即使你一直这样的话，我们也还是可以继续往前走。萧军所付出的不是一天两天，而是整整16年，而且萧军在照顾妻子的同时也没有耽误工作。照顾妻子不累是假话，还是挺累的，因为每天起来帮她这个擦擦身子、洗洗脸、漱漱口，凌晨一响呢要准时到班上课，给孩子们带去精彩的课。从医院回家后的很长一段日子，李国莲都只能穿着石膏衣一动不动地躺在床上，身体的痛苦、内心的绝望、对未来的恐惧、丈夫的操劳，使得她一次又一次想到了用死来解脱。但是整个的人生活不能自理，什么事情也做不了，当时真的是想着应该怎么用一种什么样的方式离开的话会更好一些，想过。打击非常大，应该说，因为一直都是唱歌跳舞的人，一下子天都黑了那种感觉，就整天以泪洗面吧，应该先生说他自己是非常痛苦的。这时也有人劝萧军，趁着两人年轻还没有孩子，不行就离婚吧，再找一个。就连李国莲的亲属也有这样的表示，包括有些亲戚朋友说，哎，算了算了，你这个该离没离，该找没找，你反正你这些年带着他看病干什么，你差不多了。但是我觉得不应该，我也不会，因为我一直都是深爱他的，我相信他会好。渐渐的，在萧军无微不至的护理下，李国莲的情况一天天好转，僵硬的身体终于可以坐上轮椅了。看到希望的萧军激动万分地决定靠自己的努力让妻子再次过上脚踏实地的生活。我每天早上早早起床，他就先给我做那些按摩牵引，做完以后他才去那个学校上班的，又下课了又回来推着我到外面去扶着锻炼，绕学校的那些花台啊什么的，又带着我推着轮椅啊出去散散步啊什么的。当时呢，我觉得这个首先我不能放弃，我放弃了这个真的是只能坐轮椅了。掰着妻子的脚一点点向前迈步，一整套逆向康复训练的方法都是萧军自己琢磨出来的。每次训练结束，萧军都是一身大汗，然而效果却并没有想象的那么明显。悲观的李国莲似乎又没有了信息。一个方面是累，二一方面就是觉得没希望，每天都这样啊，每天都这样，也没什么进展，也没什么进步。于是我就抱着他，告诉他说：“你练，不管他结果如何。”他说：“练了，
还是不能找怎么办？我就告诉他说，如果你真的不能找的话了嘛，我就做你一辈子的双脚吧。我到哪里，我就带你到哪里。在灰暗的日子里，爱总能让生活燃起希望。为了让妻子树立起乐观积极的心态，肖军经常推着轮椅带妻子外出散步。我觉得很对不起他，很拖累他，因为这个不是一天两天的这个帮助，是可能就是一辈子就这样了，所以对他还是挺愧疚的。即使每天锻炼，但是收效甚微，肖军再累也不放弃。他督促着妻子每完成康复训练，每天还坚持熬药为妻子泡脚按摩。我用那个中药，也是他们医院开的那个，给他热敷啊，然后呢用气蒸腾了嘛那个，然后每天呢都坚持一小时。看到丈夫这样为自己，李国莲也非常感动，也坚定了自己的信念。有时磨得皮肤发红，还坚持练习，希望能有奇迹出现。即使两个人挺好的那种，都不一定能够走下去。然后我给他造成那么多的困难，还能够一直坚持下来，我觉得确实他是非常难得的。我妈妈病得像这个样子，他根本不会说推卸责任，说是哎呀服侍的太好了。我们在我们这种生命中，就是整的就是一句话，就是太佩服他了。功夫不负有心人。2005年，在经历了长达几年的康复训练之后，肖军用爱创造了妻子生命中的奇迹。李国莲站起来了，可以走了。虽然走的不像正常人那么自如，但靠支撑毕竟是能走了，而且生活可以基本自理。然后在家里边呢，他扶着凳子啊，或者是一些家具呢，他就自己能走，而且呢，忙不过来的时候啊，他也会主动的拖地啊，做饭。李国莲又重新回到了学校，回到了学生中间，教起了他最爱的音乐课。自信的微笑又回到了李国莲的脸上。我现在我觉得还是挺好的，我能上班，能跟孩子们在一起，能够给孩子们带来一些快乐。我现在基本上就是不太把自己当成一个病人，我觉得正常人能做的事情我也能做。虽然带不起舞姿啊，还给那个孩子们带起歌声，带起琴声，只要这一天到来了吗？我觉得再累了吗？你是值得。肖军有个爱好，喜欢写毛笔字，这也许是他解压的方式吧。这些年，每当快乐的时候和压力大的时候，都会写上几笔。2009年，肖军李国莲的女儿出生了，女儿为这个家庭增加了活力和希望，一家三口其乐融融。有了孩子以后，我们的家庭应该是比以前两个人的时候有了更多的乐趣，看着孩子一天一天的成长，也看着他有时候闹脾气啊，撒娇呀，我觉得也很幸福，很开心的。反正他的成长了嘛，让我体会到作为一个父亲的快乐。李国莲行动不便，但他却到过很多地方，去过很多城市旅游。因为肖军说过，我可以背你一起走，能走多远走多远。
我觉得那山特别高啊，或者是台阶特别多，轮椅不好推的地方，我就说我不上去，我在下面等你嘛。他说不行不行，我一定要把你背上去，怎么背也把我背上去。肖军他就要用他的腿来代替李国莲的腿。肖军说现在趁我还年轻，背得动，能背多远背多远。苦难过后，生活又重新走上正轨，两人的恩爱也成了这些名山大川的浪漫意境。在物质上从来对自己苛刻的他，也还是一如当年尽其所能给妻子最好的。我们都在这种内心里边都是非常的佩服他。你再有钱，你再有那个，你没有良心还是得人。生活就是这么平平淡淡，却又这么真真实实。爱的路上，每一天都充盈着幸福的味道。肖军被评选为最美昆明人、云南好人、中国好人。走过风雨，走过坎坷，他们还将携手看春暖花开，细水长流。他觉得是有点傻，怎么是叫你放屁了，赶你走都赶不走啊。但是转过来想想，你觉得哎，这个人还不错。我觉得应该是彼此的相爱和相互支持和关心支撑我们这样走到今天，然后越来越幸福。两个人经过岁月的洗礼，爱更坚实了。对比一下十几年前的照片，你看李国莲好像没什么太大变化，反倒更漂亮了。肖军呢，变化就比较大，可能是因为生活让他承担了更多。但这种承担对肖军来说，那叫累并幸福着。你若安好，便是晴天呢。一名普通的教师，信守爱的承诺，以爱为支点，为家撑起一片天空，也给自己的人生交出了一份最美的答卷。我是卢一鸣，明天见。